把冰乳搞黄，太难受了。哎呦，上来就打喷嚏是吧？忘记装可爱了，确实啊，刚才那个喷嚏有点猛，忘记装了，装一下，以后装一下。还想打的，提名满足，给我抽一张，只给我抽一张，给我抽一张，要流鼻涕了，快接住，接住，接住！谢谢纸巾，谢谢一大包纸，没有你我怎么活？鼻涕笑。感觉很有问题，但是又很没有问题的发言。完，鼻涕很好吃，下次还来。下次我多备一点，下次你来的时候我就抱着我家的猫猛吸，然后给你喂一点，给你喂饱了，给你这一大包纸都给我。你们说为什么大家喜欢听女孩子打喷嚏呢？可以再打一个吗？我再捏两下。那为什么大家喜欢听打喷嚏？可以给我个理由吗？快到春天了。阿克酱早安，好久不见，我还有入主播打喷嚏。
完了，停不下来了，我操！停不下来！哎，坏了，是不是要感冒了呀？停不下来了！讨厌死了！差点打出来。丢大人了，家人们，怎么这么多喷嚏呀？啊！